陛下，3日前沈姑娘曾入臣房中，如今她已然失了清白，还请陛下恩准臣迎娶沈姑娘。梦中，魏临川也曾当众回我名节，求娶我进门。昭宁，你再忍忍，等毒药发作，一切就都结束了。沈昭宁，魏卿所言可属实？回陛下，不属实。他大概没想到，我没有像梦中那样惊慌失措，也没有红着眼替自己辩解。3日前那夜，臣女在城南报国寺，为王兄点明灯，抄经至天明，寺中住持、知客僧，还有随行的沈家护卫，皆可作证。臣女与魏状元仅在春闱放宝之日与今日琼林宴上见过2次面。臣女不知魏状元为何要往臣女身上泼脏水，但臣女清清白白，绝不认这莫须有的罪名。他兄长沈长策才过100日，沈姑娘孝行可嘉，怎会做出这等事？沈家嫡女一向规矩森严，想来是魏状元弄错了吧？是啊。陛下，臣不敢欺君。那夜沈姑娘离开时，落下了一方绣帕，臣愿呈给陛下查验。这是我的帕子，梦中就是这方帕子坐实了我与他私会。沈家丢尽脸面，父亲怒极，却也只能捏着鼻子让我嫁了下去。嫁过去之后，我才知道魏临川急着娶我，不是因为情深，而是因为……沈昭宁，你真以为临川急着娶你是因为情深？笑话，不过是因为那一夜有人撞见了本宫的车驾，临川怕死，本宫怕丢脸，这才把你推出来当挡箭牌。你们沈家不过是临川上位的垫脚石，你占着魏夫人的位置这么久，也该还了。放心，等你死了，临川会风光下葬。毕竟你替本宫遮了这么久的丑，也算有点用。那一刻，我才明白，原来我这一生从一开始就是一场算计。魏状元，这帕子确实是我的，可3日前午后，臣女这方帕子就丢了。当时在我院中借过我首饰、碰过我妆岚的人不止一个。妹妹，你说呢？张姐，你怎么忽然扯到我头上？我什么都不知道。我一直以为沈若真心思浅，爱争风头，直到我做了那个梦，才明白她生性恶毒。张姐，你别怪我，谁让你什么都有，我却什么都要靠争呢？魏郎说他最爱你的才气，我就帮着他偷了你的字帖、帕子、香囊送去。其实我早就倾慕他了。陛下，臣女请查臣女院中丫鬟，查臣女库房出入记录，查3日前是谁碰过臣女的东西。魏状元仅凭一方帕子，便说臣女失身于他，未免荒唐。陛下，臣对沈姑娘一见倾心，那夜即便不是她主动入府，也定是有人误会。臣愿担下此事，明媒正娶，绝不让沈姑娘受半分委屈。魏状元真是重情重义，这般情况下还肯明媒正娶沈姑娘。是啊，满殿的人都觉得魏状元才貌双全，肯娶已经有了流言的我，是我高攀。好一个愿担下此事！陛下，臣女不愿。臣女已有心上人，
是谁？大理寺少卿陆廷舟。竟然是那位出身定北侯府，15岁进大理寺，手段狠，脾气硬，不讲人情，也不惧权势。京中人人都说他冷血的陆廷舟。他们见面就抢，一个嫌对方太过锋利，另一个嫌对方出身高门，一身交际。他们何时有了牵扯？你说你心仪陆廷舟？是。陆廷舟可知道？知道。梦里我死后，只有陆廷舟替我收尸，替我鸣冤，替我找出父亲被诬陷的证据。也是那时，我才从他贴身收着的一封旧信里知道，原来多年前在上元夜救过我的人是他。原来我随手送出去的那盏花灯，他一直留着。他那些冷脸和刻薄，不过是在张眼。可惜，等我知道这些的时候，已经太晚了。但现在，我不能再晚。赵宁，你何必为了同我赌气，扯上旁人？你与他向来不对付，满京城谁不知道？魏状元慎言，臣女与你并无干系，何来赌气？倒是魏状元，口口声声说臣女深夜入府，又拿出臣女遗失的帕子作证。若今日臣女胆子小些，嘴笨些，是不是就要被你一口咬死，非嫁你不可？臣女只想问一句，魏状元为何一定要臣女认下这桩事？状元郎今日这番作态，不对劲啊！是啊，这哪像求亲，倒像是要把什么惊天动地的事儿生生压在沈家姑娘身上。来人，去传陆廷舟，朕倒要听听他与沈昭宁之间究竟有没有这回事。至于沈昭宁那方铺子，一并给朕查。第一步成了。大小姐，老爷请您立刻回府。走吧。母亲，长姐，我真的只是见了那帕子2日，我瞧着花样新颖才拿去瞧瞧的，我绝没有别的心思，你们信我。昭宁，今日殿上，你为何忽然提陆廷舟？因为女儿若不提他，今日就要被魏临春逼着认下私情。你与陆廷舟素来不和，他岂会替你作证？若我说女儿做了一个梦呢？那梦太真了，真到女儿醒来后手脚发冷，连气都喘不过来。我梦见沈家被魏临川当成垫脚石，梦见沈家倾覆。我还梦见兄长的死根本不是意外。你说什么？父亲，兄长生前查过盐道转运司的账，也查过一笔流向公主府的银子。兄长死得太巧了，而魏临川中状元也太巧了。父亲，今日魏临瞻在殿上急着拖我下水，不是看上了我，是因为3日前夜里真正进他府中的人不是我。赵宁，你说这些话可有凭据？暂时没有。可父亲，只要去查3日前夜里出入状元府后巷的车驾，查公主身边那几个贴身女官，查沈若氏这几日见过什么人，就会明白我不是信口开河。来人，把二小姐关进祠堂，没有我的命令，不准任何人见她。父亲，我什么都没做，我真的什么都没做，是魏郎他。魏郎，这不就不打自招了？
好得很。来人，给我拖下去！昭宁，你可知你今日在做什么？魏灵川如今盛宠正浓，若你赌错了，沈家会被你彻底拖入险境，到那时便是万劫不复。父亲，女儿若今日不赌，由着魏灵川将这盆脏水泼湿，由着他借沈家的事平步青云，那沈家才是真的完了。父亲，女儿不求您现在就全信我，女儿只求父亲给我3日时间。3日？是，3日之内，女儿定会将魏灵昌和三公主之间的事连皮带骨的撕开给您看。好，我便给你这3日。3日前陪我去报国寺就是他，他是能证明我那夜不在状元府的人。嬷嬷，是我，赵宁，你撑住。小姐，公主的人。嬷嬷，你还看见了什么？那夜，好像把这脸上金线海棠。金线海棠，那是三公主萧灵仪最喜欢的纹样。这时，我已抢先一步，可他们还是动手了。不过陈嬷嬷临死前这句话已经够了。封院，不许声张。把这屋里所有东西都给我收好，记住。一根线头都别放过。是，大小姐。大小姐，您看这个，金线流苏。嬷嬷，我绝不会让你白死。进来。大小姐，老爷派人传话过来了，陛下昨晚确实命内廷悄悄查了三公主那夜的行踪。结果呢？内廷那边回话，说是三公主那夜一直在寝宫歇息，并无出入记录。查了半宿，还没有任何结果。这不奇怪，萧令仪受宠多年，那宫里上上下下全是她的人，想靠内廷那帮人一时半会儿掀开她，根本不现实。那老爷那边替我回禀父亲，让他放宽心。我从一开始就没打算只靠皇帝。哎，听说了吗？那新科状元魏林莲3日前那夜，其实是在府里跟人私会呢。私会？那他怎么还在琼林宴上急着求娶沈家嫡女？哼，这还不明白？魏状元那是急着遮丑呢。遮什么丑？难道那晚进他府里的不是沈家姑娘，还能是谁？据说是宫里那位最金贵的。魏状元这是想拿礼部尚书府当垫脚石，往沈嫡女头上扣私情，好把正主给保住。小姐，消息都放出去了，现在满城都在传，说魏状元是为了遮丑才往您身上泼脏水的。这消息传得快就好，京城里的人最爱嚼舌根，何况还是琼林宴后的新鲜事。流言最伤人，也最能逼人露出马脚。你们敢回我，我就把这池水搅浑，谁都别想独善其身。列位看官，上回咱们说了文曲星下凡，今儿个单表一桩新鲜热辣的新科状元夜会三公主，统统带走。你们听说了吗？三公主，官爷饶命！
不说了，我再也不敢乱说了。魏临川这一手倒是和梦中一模一样，他总觉得堵住众人的嘴，这桩安萨事就能接过去。可他忘了，人心这东西越是强压，只会叫人越发怀疑。他魏临川越是急着灭火，这火只会烧得更旺。小姐，不好了！外头来了人。魏临川的人？不是，他们说是大理寺的人。谁？陆少卿身边的亲随，叫长青。人在哪儿？正在偏厅等着。沈姑娘，我家大人命我给姑娘带一句话。什么话？大人说他今晚入京。今晚入京？小姐，陆少卿回京是好事，您怎么脸色比刚才还白？他回京不奇怪，可他回京的时间比我想象的早了整整2日。早2日又如何？他回京会带回了一本足以让朝堂震动的账册，那本账册牵扯言道、漕运、礼部春闱，甚至还牵扯到了公主府。梦里后来我死后，陆廷舟就是顺着那本账册查到了魏临川和萧令仪头上，可惜他查到时，我已经成了一具尸首。阿满，帮我备马，我要出城。可老爷交代过，这几日京城不太平，为了您的名声，您绝对不能。来不及了，若我没猜错，陆廷舟今晚入京，绝不会平安。梦里我什么都不知道，只能在事后听说他遭了伏杀。现实中，我既然知道，就绝不能再让旧事重演。沈昭宁，他认出我了。陆廷舟，往东侧退。说，谁派你们来的？小姐，最后一个活口也咬毒自尽了。沈昭宁，你跟踪我？还是这个语气，还是这么不会说人话。陆少卿好大的脸面，我大半夜带人出来，是为了救狗都不救你？这全京城敢跟大人这么说话的，恐怕只有沈姑娘了。那就是来救我的。你都伤成这样了，居然还有心思同我顶嘴？站稳了，我看看你的伤。疼？不疼，不疼，不疼才怪。长青，把伤药拿来。是。我在进城路上已经听说了琼林宴的事，听说沈姑娘在御前亲口承认心仪我，还说
我知道。果然，这件事他定会问。是，我说了，当时情况紧急，我需要一个人压住魏云莲，也需要一个让陛下愿意继续查下去的由头。满京城里只有你最合适。有道理。你这就信了？沈大小姐敢在御前拿自己的名声做赌注，甚至不惜把自己跟我绑在一起。我若不信，岂不是辜负了你这份深情？可你利用了我，总要给个交代。你想要什么交代？沈姑娘，先前在御前那句话，既然说出口了，就别急着收回去。陆少卿这话我不明白。御前局势危急，不过是为了脱身的权宜之计，陆大人何必当真？不急，先把魏临传解决了，等这件事结了，我们再算账。魏状元请回，我家老爷今日身体不适，概不见客。劳烦转告尚书大人，魏某有要事与沈小姐商商。我本以为昨夜救下陆廷舟，已算抢占先机，却没想到这魏临川今日竟敢主动找上门来了。若不是我死过一回，谁能想到这张温润无害的脸底下藏着怎样一副蛇蝎心行？昭宁，你这待客之道倒是变了不少。魏庄园若是来喝茶的，想必去错地方了。都退下，魏某有话要单独对沈姑娘说。昭宁，你当真要把事做绝？魏状元这话说反了，在琼林宴上当众毁我名节，逼我入绝路的人是你，把事做绝的人难道不是你？我昨日还在奇怪，你一向骄傲又最重脸面，怎么会在殿上那样冷静？不仅冷静，还能步步紧逼，精准地把那盆脏水往旁人身上引。现在我明白了，沈昭宁，你也做了那个梦，对不对？他竟然也做了那个梦。难怪你在琼林宴上能反咬一口。现实中你变聪明了，反应更快，甚至知道先拉陆廷舟下水。魏状元今日大清早登门，就是为了说这些疯话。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听不懂？那我换一句你熟悉的。昭宁，你还记不记得那杯毒酒穿肠的滋味好受吗？果然你也做了那个梦。既然你记得，那就该明白，梦里你斗不过我，现实中也一样。陆廷舟算什么？沈家又算什么？你以为你提前抢占一点先机就能翻得了盘？魏临川，梦里我说不是因为你有多厉害，是因为我当初瞎了眼信了你。这一世我不信你那副虚伪的皮囊，留着去骗萧令仪吧。好，既然沈姑娘执意如此，那我们就看看这一世谁先死。魏临川，怎么，沈姑娘还有遗言要交代？你昨日在金銮殿上拿我那方丢失的帕子作证，说的那般真切。既然魏状元送了我这么一份大礼，那我也送你一句话：3日前夜里，状元府后巷那辆绣金线海棠的马车坐得稳吗？沈昭宁，你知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？捅到了你的肺杆子。魏状元，怎么走得这么急？你慌了？人一慌就一定会出错，而我要的正是他出错。小姐不好了！慌什么？宫里来人了，那轿子已经进大门了。谁？是三公主身边的长侍嬷嬷过来了。她说她奉了皇后的口谕，请您即刻入宫一趟。终于来了，萧令仪这是坐不住了，那就正好，我也等她很久了。沈姑娘到了，请下轿吧。小姐，这不是凤仪宫，这是三公主的寝殿长乐殿啊！别说话，都到这一步了，再推已经晚了。沈昭宁，你胆子不小。臣女奉口谕入宫，
不敢不来。本宫何时传了皇后口谕？她既敢把我诓进来，就说明她急了。既然公主费了这番周折，甚至不惜担下假传奉旨的干涩，不如直说，找臣女究竟要做什么？本宫从前倒是小瞧你了。林川以前总在本宫耳边提起你，说你只是个养在深闺的高门贵女，眼里只有规矩和那点可笑的脸面。他说，像你这样的人，只要稍微吓一吓、逼一逼，就会哭着认命。谁能想到你这种泥人，竟也真敢在琼林宴上掀桌子？原来在梦里，他们就是这样算计我的，以为我柔顺可欺，就活该被他们推进死路。臣女听不懂公主在说什么。听不懂不要紧，本宫今日叫你来是给你一条活路。沈昭宁，你现在走出这长乐殿，就立刻去御前跪着认错。你就说你昨天是因为羞怯和怨气，才在宴席上故意攀扯陆廷舟，故意抹黑本宫。认完错，再去告诉你那尚书父亲答应魏灵胎的婚事。只要你肯认，本宫保你沈家无事。至于你兄长沈长那个案子，也可以到此为止了。本宫会保你们沈家不被牵连。说我不肯呢，那你就是敬酒不吃吃罚酒。沈昭宁，本宫能让你那个自诩清高的兄长沈长虫死得不明不白，自然也能让你那个视名节如命的父亲步他的后尘。至于陆廷川，他这次命大，能在官道上捡回一条狗命，下次可就未必有这么好的运气了。果然，兄长的死真的与他有关。昨夜官道那场针对陆廷川的伏杀，也果然是他下的毒手。3日前那夜，公主坐着那辆绣着金线海棠纹样的马车亲赴状元府。昨日为了灭口，又不惜派人潜入沈府杀害陈嬷嬷。公主既然事事都敢做得如此狠绝，怎么到了现在，反倒怕臣女这个深闺弱质把真相说出去？沈昭宁，你到底查到了什么？这是陈嬷嬷死前拼了最后一口气攥在手里的东西。公主瞧瞧，这东西您认得吗？给本宫拿过来！公主慌什么？不过是一截流苏罢了。这东西，臣女现在还没拿到陛下面前呢。公主不必如此急躁。沈昭宁，你以为凭这么一截断掉的流苏就能扳倒本宫？这宫里想让本宫倒下的人多了去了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一截流苏自然不够，所以臣女还有别的。看来留你不得了。三公主好大的威风！昨夜从官道回来后，陆廷舟只让我放心入宫，别的什么都没说。原来他早有安排。本宫何时给过你假传口诏的权利？儿臣母后。萧令仪，你刚才说能让谁死得不明不白？父皇，儿臣不是这个意思。儿臣刚才只是和沈姑娘说笑，对，只是说笑而已。陛下，臣女神威严清，断不敢在大殿之上妄言。只是这几日，有人先拿臣女丢失的帕子栽赃臣女，妄图毁我清白，紧接着又残忍杀害臣女身边的陈嬷嬷灭口，甚至昨夜竟然还派死士劫杀大理寺陆少卿。臣女实在害怕，若今日不向陛下吐露真相，恐怕沈家上下死无葬身之地。臣女只能自保。回陛下，此物所用的金线材质与盘扣手法，确实是宫中上衣局专供公主府的独特掩饰，绝非外物所能仿造。父皇，这不能说明什么。宫中赏赐往来本就常有，说不定是沈家下人偷盗，或者旁人栽赃，这很寻常。够了！从今日起，你禁足长乐殿，无朕旨意，任何人不得探视。魏灵川、陆廷舟、沈昭宁，明日一早，统统给朕上殿。臣女领旨，谢陛下隆恩。萧令仪，你尽管恨吧，你越是急躁，就越会乱了分寸。而我要的，
就使你彻底大乱。沈姑娘，我家大人已等候多时，请姑娘上车一叙。公主没为难你吧？还好，若不是你提前安排，我今日怕是出不来那座长乐殿。不是我，是陛下自己想听。是了，你可是大理寺少卿，昨夜那场劫杀闹得那么大，皇帝不可能不知道。有人敢在京郊劫杀大理寺命官，这背后牵扯的绝不再是男女深情。陛下既然起了疑心，自然不会放过查清真相的机会。能让陛下这种时候愿意听我说话，陆廷舟，你手里到底攥着什么？这字迹是我兄长沈长策的字。你兄长死前就已经查到了严银道拿到的部队，他知道自己处境危险，把最要紧的几页账目全部抄录了下来，托心腹藏在江南一处义庄里。我赶过去的时候，守义庄的老人已经被灭口了，那些人放了一把火，想把证据全烧干净。好在最后还是抢出来了。盐道银两每季度一笔，经3道手转账，最后全部进了京中这处司库。这司库明面上是个普通商户，实则是三公主府长史的姻亲，3年来竟然从未间断。这2个名字我梦里听过，一个曾在兄长出事那天出现在城郊，另一个曾在我死前在魏府地牢替魏林昌看过门。陆大人，你昨夜在官道被杀，根本不是因为什么严案，是因为这本账册。是，也是因为你兄长留下的另一封信。魏临川此人清正其外，钻研其内。他以为公主爪牙，若再深查下去，恐连父亲亦要被其构陷。原来兄长在临死前想的竟然全是我。明日上朝，你打算怎么做？魏凌琛不是坐以待毙之辈，明日大朝会，他定会抢在所有人反应过来之前先发制人。他一定会咬死是你我2人合谋构陷，甚至会不计后果的想出法子，把陆家和沈家彻底拖下水。所以，光有账簿不够，还得有能开口说话的人证。你已经找到人证了，在这种时候，谁还敢出来指证魏玲玲和3公主？大人，人已经带到了。张姐，沈若真。谁打的？沈姑娘，今早有人冒充沈府送药的婆子进了祠堂，端了一盅安神汤。2小姐想必是起了疑心不肯喝，对方便撕破了脸，直接动手。好在我们大人安排的人盯得紧，在那人杀人灭口前及时拿下了。杀人灭口，萧令云和魏领群果然坐不住了。张姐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张姐救我，是魏琳琳骗我，是她说的，只要我帮她这一次，等她娶你过门，她就会立刻抬我做平妻。她说你性子太过轻傲，哪怕嫁过去也绝对坐不稳正妻的位置。她答应我，只要我肯听话懂事，日后魏府里的大小事务全是我的说了算。到了这种时候，她想的依然是主母之位，日后的权柄。说完了吗？我问你，那方帕子是你亲手给她的？是我拿的。除了那方帕子，还有张姐你的字体、香囊，甚至你平日里常用的纸毡，我都偷偷拿去给了她。魏郎跟我说，他想照着你的字迹练字，说是等将来成了亲，要写情诗哄你开心。我信了，长姐，我真的信了。3日前那夜，我亲眼看见主身边的宫女亲自登门去找他，我躲在墙角，看见后巷停了一辆马车，那马车的车帘上绣着金线海棠。第2日一早，魏郎就急匆匆来见我，他让我把你那方绣着名字的帕子交给他，还吩咐我要在琼林宴前故意把消息散给府里的下人。他让我说，你这几日神情恍惚，心神不宁，像是有了心上人。张姐，我真没想害死你，沈家什么好东西都是你的，我只是也想为自己争一回啊。争一回？
梦里我死在魏府地牢时，你也是这样哭着求我原谅，说你没得选。可你的没得选，每一次都要拿我的命去填。争了一回，结果就是差点被萧令仪的一碗安神汤送上西天。我问你，除了这些，你手里可还有魏青川给你的东西？都到这一步了，你若还藏着，就不是蠢，是找死。我给没有落款，可这字迹化成灰我也认得，是魏林长。张姐，这张纸条我一直留着，我不敢扔，我总以为他还有一日会回头看我一眼，我只是想留个念想。够了，这张纸条加上你手里的账簿，还有那节金线流苏和死士的口供，已经足够把魏灵州和萧令元死死钉在一起。明日上殿，你也去。你要让我当众指证他们？是，你既敢做下那些背主求荣的事，如今就该敢认。大人，那个活口醒了。活口？什么活口？昨夜官道上最后那个咬毒自尽的人，并没有死透。我早料到他们会杀人灭口，所以让人把他带回来了。他昨夜明明伤得不轻，命悬一线之际，竟然还能分出心神，留这么一个致命的后手。沈昭宁，我说过，要先把魏临川解决了。陆少厨办案果然滴水不漏。你夸得太轻了。都什么时候了，魏行琛的刀都要架在脖子上了，他竟然还有心思在这计较夸得重不重。长青，把活口带上来，让他把那颗毒牙认清楚。明日上殿，才是真正分生死的时候。魏临川，明日上殿的事，你想清楚了吗？陆廷舟提前回京了，他手里那本账册非同小可。若是让他把那些东西呈给父皇，你我不仅是声名狼藉，那是灭顶之灾。殿下莫慌，臣早已做好了准备。陆廷舟想要毁了我们，可他忘了，这世间最难断的就是男女私情。臣已经让沈若尘写好了假证据，只要臣在殿上咬死沈昭宁，与臣有救。再说那些账册是陆廷真为了抢夺人心、挟私报复而伪造的证物，这件事便永远只会是男女心情，绝不会上升到盐铁那种掉脑袋的大案上。好一个男女私情，只要不牵扯到朝堂根基，父皇即便看在沈家的面子上，顶多是训斥本宫几句，无伤大雅。临川，若明日这局能破，等这阵风头过去，本宫定会亲自求父皇提拔你入中书。臣魏临川叩谢殿下隆恩，定不负殿下所托。今日这阵事，怕是不止男女亲情那么简单了。公主、状元、沿岸大理寺，哪一桩拎出来不是惊天动地的大案？今日朝堂要变天了。换了皮芒，倒显得比前2日还要从容了。看来你这是还没死心，想在陛下面前做最后一搏。诸卿今日齐聚，为的是何事？朕心知肚明。陛下，臣有罪。是你有何罪？陛下，臣有罪。臣罪在情难自禁，痴心错付，才闹出这一场风波，污了皇室的清净。父亲，他这是要弃族保脉，只要把这一切咬紧在男女亲情上，那些关于沿岸死士的惊天大案就都成了儿戏。沈姑娘与臣确有私下往来，只是她如今移情大理寺陆大人，才与陆大人合谋，反过来栽赃臣和三公主。陛下，沈姑娘手中所谓的流苏，所谓的传闻，不过是捕风捉影；而陆大人手中的账册，谁知道是不是有人借查沿岸之名，挟私报复，伪造来陷害众臣？荒唐，简直是一派胡言！陛下，臣早有证据，这是沈昭宁昔日写给臣的字帖和手札，其间字字句句尽是暧昧之语。臣若当真与他毫无瓜葛，手里又何来这些贴身之物？收笔浮躁，用词矫情。魏临川，你费尽心思留下的这招，还是如此拙劣。那是沈若真为了讨好你，照着我的字帖足足练了半年的成果。沈昭宁，
事到如今，你还有何话说？沈家二小姐沈若真殿外求见。陛下，臣女沈若琪有罪。那些字不是长姐写的，是臣女贪功，模仿长姐的字迹替魏临川写的。竟然是舍妹代笔，这状元郎真是好深的心机。沈若真，你这个疯女人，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？你疯了！我是疯了。魏临川，我若是不疯，这时候早就成了一具冷冰冰的尸首，被你和公主杀人灭口了。陛下，臣女当初瞎了眼，倾慕魏临川，信了他的鬼话，是臣女亲手替他偷了长姐的帕子、自靴和香囊，甚至连那些往来的暧昧字条，也是臣女替他传的消息。3日前那夜，臣女亲眼看见三公主的车驾停在状元府后巷，车帘上绣着灿金的海棠花，那是公主的私会。魏临川却怕事情败露，第2日，他便逼我交出长姐的帕子。他说，若长姐在宴上不认，就按他编好的说辞，当众毁了长姐名节，逼她下嫁，好给三公主当遮有伴。这就是魏灵婷亲手写给臣女的灭口指令，请陛下明察。陛下，仅凭一张字条，一个卑微庶女的话，就给定臣的罪。沈若英本就与沈昭宁一母同府，如今沈家为了保住嫡女名声，逼庶女做伪证，再正常不过。还有陆少卿，你昨夜在官道遇袭，说的是何等凶险，可谁知道，那是不是你为了抱得美人乖，自导自演的一场苦肉计？陆大人为了沈姑娘，不惜拿严案做文章，连朝廷命案都敢做局构陷状元与公主，当真好胆。魏状元这张嘴，果然是如簧巧舌，死人都能说活。只可惜你太急了。你什么意思？带上来。魏状元，昨夜官道之上，你的人并没有死干净。陛下，此活口已在大理寺按旨画押，他亲口承认，是奉三公主府长史之命，要在京郊劫杀臣，顺便夺回臣手中的沿岸账簇。在宫城。陛下，就算如此，那也只能说明有人想杀陆少卿，这与臣有何干？又与三公主有何干？说不定是有人故意栽赃。魏灵婷，我就等你说这一句。陛下，臣女还有家兄沈长策遗书一封，请陛下过目。魏临川借三公主之事，只手遮天，插手春闱，勾连言道，更在暗中豢养死士，排除异己。兄长深知自己已被盯上，此去无回，特此留下一封信。公主，父皇，儿臣认了。儿臣确实与魏临川私下见过几次，可儿臣那是为国惜才，儿臣是想替朝廷拉拢贤臣，哪知这人心术不正，什么沿岸死士，还有沈长策的死，儿臣一概不知，都是他。是魏淋漓借着儿臣的名头在外行事，也是他纠缠儿臣不放。父皇，儿臣是被他蒙蔽了呀。到了现在，他竟然还想故技重施，拉魏临川出来顶罪，把自己洗成个无辜被骗的公主。公主说是惜才，可臣女心中仍有3问：其一，既然只是惜才，3日前那夜，公主为何要并退随从，深夜私入状元府后门？其二，昨日在长乐殿，公主为何要逼臣女改口，强压臣女嫁给魏临川？其三，公主当时以家父、王兄以及陆少基的性命相舍，又该作何解释？沈昭宁，你信口雌黄，你胡说八道！臣女是不是胡说？皇后娘娘和陛下昨日在偏殿都听得清清楚楚。所以，你还要继续狡辩吗？魏临川勾连公主，构陷朝臣，谋害沈长风，豢养死士，劫杀命官，欺君罔上，你还有何话说？这是成王败寇，臣无话可说。只是陛下，臣今日有此下场，不也是因为陛下纵着三公主，给了她肆意妄为的底气？臣不过是顺势而为。魏临川，你放肆！
臣寒窗苦读10余年，样样不比那些锦衣玉食的世家子差。凭什么？凭什么他们一出生就能入青云，而臣想往上走一步，就要被人踩在脚下？公主看得上臣，那是臣的机会，臣为何不要？沈长策查到了银子流向，他挡了路，臣便除掉他。沈昭宁碍事，想坏我名节，臣便先毁他名节。陆廷舟查到了账册，臣便杀他灭口。臣有什么错？臣只是想往上爬。这沈家大姑娘就如此镇定？是啊，状元宫都疯魔成这样了，她就像是在看一场无关痛痒的戏。这就是魏凌川，梦里他就是这般理直气胀的拿捏我，骗我说会给我体面。在他眼里，他从未错过，错的是这世道，是挡了他路的人。父皇，儿臣知错，儿臣真的知错了，儿臣是一时糊涂，都是魏琳琳，是魏琳琳哄骗儿臣，是她叫儿臣这么做的，父皇救我！你是朕亲手养大的女儿，朕给你荣宠，给你体面，给你比旁人都多的纵容，可你回报朕的是什么？是私通外臣，是插手春闱，是拿着朝廷的盐银养你公主府里的死士，是为了一个男人去灭口杀人，构陷忠良。传旨，三公主萧令仪弑夺封号，废为庶人，押入宗正寺赐白绫。魏凌川构陷朝臣，欺君罔上，谋害沈氏长策，押入诏狱，3日后问斩。公主府长史及涉案人等一律拿下，交大理寺彻查，绝不姑息。是。不要！陛下，臣女还有一求。说。臣女沈昭宁叩请陛下，求陛下为家兄沈长策平反冤屈，彻查其生死真相，还兄长一世清白公明。另有一事恳请陛下，臣女身边嬷嬷陈氏身为奴籍，却忠心护主，维护臣女揭露奸人罪状，不幸遭人灭口惨死。臣女恳请陛下准其厚葬，体恤忠仆，抚恤其家人。准。臣女谢主隆恩。昭宁，这些天是为父小瞧你了。梦里，我坐在花轿里哭，跪在偏房里求，最盼着父亲能信我一回，护我一次。可我等到死都没等到他信我护我。现实中我等到了，可我心里已经没有从前那种盼望了。有些东西渴望过一次求不得，就淡了。父亲言重了。你兄长长策若是还在世间，见你今日这般果敢通透，稳住沈家大局，定然可以彻底放心了。兄长已经不在了，兄长永远不在了。所幸我终究没有重蹈覆辙，没有让沈家走向梦里那般万劫不复的全局，这样就够了，真的够了。沈姑娘，魏凌春在诏狱之中，恳请能见姑娘一面。他竟还有脸求见小姐！这种狼心狗肺、忘恩负义的歹徒，见他只会脏了小姐的眼，你万万不能去！去。小姐，有些积压两世的话，我要亲口与他说清。恩怨对错，今日彻底了结，也算全了两世纠葛。你果然还是来了。你想说什么？昭宁，我只求你一句，梦里那些朝夕相伴的年岁，你对我当真半分情谊都未曾有过吗？落到如今这般绝境，你居然还问得出这种可笑的问题。梦里我凤冠霞帔嫁你为妻，满心赤诚，的确真心想与你安稳度日，相守一生。可你呢？你从头到尾都只把我当做你的挡箭牌、垫脚石、升官铺路的棋子。是你和萧令义合谋算计，步步紧逼，亲手将我逼上绝路，害死我沈家满门。彼时的你，可曾有过半头心软、半分愧疚？我是身不由己，我有我的苦衷。魏凌川，你从来不是输给我，
你是输给了你无边的贪心，输给了你狂妄的自以为是，输给了你从头到尾漠视人命、自私凉薄的本心。你一生汲汲营营攀附权贵，总以为自己只是不甘平庸，想要往上攀爬。可你脚下踩着的是活生生的人，是淋漓的仙月，是我沈家满门的性命。你落得今日下场，皆是咎由自取，半点不冤。沈昭宁，若人生能重来一次，若一切从头再来，你还会选陆廷舟吗？会，因为至少他从没想过拿我去换他的前程。魏凌春，你负我，父皇你何其薄情！沈昭宁，是你害我，你该死，你该死啊！沈昭宁，你揭穿惊天大案，肃中朝堂祸患，替朝廷除去一桩心腹大患，属实立了大功。说吧，你想要什么赏赐？出来了，陛下赏了你什么？陛下赏我，赏你什么？赏我婚事自决。那很好。以他的性子，向来杀伐果断，从不会这般沉得住气。陆大人，然后呢？沈昭宁，你昔日在狱中所言，今日还算数吗？作数。你想清楚了。陆廷舟，你平日在大理寺办案子的时候，也这么多废话吗？办案时，证据确凿，便不必废话。可面对沈小蒋，我总觉得证据不够，怕你会当场翻供。其实，还有一件事，我一直想问。什么？多年前的上元夜，你送出去的那盏兔子灯，你当年到底知不知道是我捡回去的？原本以为只是年少随手而为的一件小事，微不足道。原来他竟记了这么多年，从少年到如今，从未淡忘。陆少卿，你既然这么想知道，那就发挥你大理寺查案的本事，自己猜去。他的指尖怎么这么烫，烫得我心口一阵发紧。不用猜了，我现在已经知道了。陆大人，天色不早了，该回去了。兄长，你看，你的心愿终究是成了。昭宁，沈家亏欠你太多，也亏欠你哥哥。往后若有难处，一定要回沈府找我们，知道吗？母亲放心，我心里有数。如今沈家安稳，便是我最大的心愿了。去吧，陆家那小子已经在门口守了半个时辰了，别让他等太久。陆大人今日不忙，先进去，外面风大。跑了一上午，先垫垫肚子。大理寺那边沿岸的后续堆积如山，陆少卿还有心思来接我。我说，你今日当真不忙？再忙，也要抽出空来回去成亲。你胡说什么呢？婚期是你亲口定的，就在下月初6。怎么，沈姑娘这就要反悔了？大理寺的卷宗里可是记着沈姑娘在狱前说的那句话，你想赖也赖不掉。陆廷舟，我什么时候赖过？那就好。现实中，兄长沉冤得雪，陈嬷嬷厚葬，魏凌春、萧令义也都下了地狱。沈家保住了，我也保住了自己。往后的路还长，我有自己的路要走，也有人愿意陪我一起走，这就够了。沈昭宁，既然不想爱，那今晚陪我去个地方。去哪儿？去把那盏迟了10年的灯补回来。长青，我听府里的老司仪说，这旧党房可是禁地，除了陆大人谁都不准进。我家小姐这都去半个时辰了。大人交代过，夫人入内如他亲礼。真是成婚了就不一样，以前陆大人那张脸冷得像冰块，现在见小姐冰都化成水了。这里灰尘真重，这些旧案你平日里就是这么一册册翻过来的？陆大人，我记得京城人人都说陆少卿是卷宗如命，最烦旁人碰你的卷宗，连陛下借阅都要皱眉头。旁人是旁人，你是你。这是什么？
这是那年上元夜随手送出去的灯，我一直以为这灯早就丢在碎碗里了，怎么会在你这儿？陆少卿，这不就是你那天在宫门口说的不用猜了？原来你不仅捡了，还藏在大理寺最隐秘的旧暗房里。那年人多，我怕灯坏了，顺手收着而已。顺手一收就收了这么多年，甚至在我死后他都没舍得丢。陆廷舟，我沈昭宁绝不会再认错人了。这辈子下辈子都别认错。沈昭宁，我们的账还没算完，今晚恢复慢慢清算。